电动四轮车，也就是大家说的老头乐，打方向的时候咯吱咯响，还非常的沉。它这个回弹力也很大，你打到底了，然后一撒手，它就反弹回来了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一般这种车的方向是很轻的。现在千斤顶把前轮2个方向轮悬空起来，我们再看一下，还是能听到明显的咯吱咯响。这个车的其实方向结构很简单，就是一个方向机、方向盘，控制轮子左右摆动。只要是转弯费劲、转弯沉，大概率就是方向的压力轴承有问题。现在我们拆开看一下，这台车呢有2个转向轮，2个轮上一共4个转向压力轴承，每个轮上面有2个。现在听声音呢，应该是现在拆的这个左边这个的压力轴承损坏的比较严重，声音应该就是从这边的。现在我们拆开，发现这个压力轴承上面这个轴都非常的难拆，这个螺丝都快给它砸废了，这个轴还没给它取出来。这个轴取出来就能看到里边有2个压力轴承，但是这个轴呢砸了大概半个小时没砸出来，最后一直喷油润滑也没砸出来。本来想着砸不出来，用切割机把它给切掉了，结果放在这里等了2-3个小时，又来砸，没砸几下它就动了。结果呢也不费很大劲就砸出来了，应该是放了2-3个小时，这个润滑油已经充分的润滑到这个轴上面了，然后就砸了几下它就掉出来了。然后我们打开看了一下里边这个轴承呢，轴承确实是已经废掉了。这个轴承坏掉的原因完全是里边缺油，这上面的油全是刚才拆不掉喷进去的油。这个方向的压力轴承设计的都是分开的，这个外圈在这个车上面，然后内圈在这个轴上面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轴承全部给它砸掉之后，我们现在开始安装新的。新的也是先安装外圈，这个外圈呢把它给砸到这个车上面，给它砸平以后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内圈给它抹上黄油，给它塞进去，上下2个放进去之后，这个轴呢被我们刚才砸的有点损伤了，用角磨机给它打磨一下，还是可以用的。好，现在轴承我们已经放进去了，现在把这个轴给它穿进去，然后螺丝打紧了，这个轴承我们就更换完成了。好，现在轮子装上去就可以了。这个方向轴承换上去之后，我们现在打一下这个方向，看一下这个效果，很明显不一样，一根手指就可以控制方向。这个轮子打到底的时候还是有略微的这个异响。我们把另一边这个轮子拆掉，也看一下这边这个转向轴承有没有问题。这边虽然不是很严重，我估计里边应该也会缺油。这边这个拆起来就非常轻松了，螺丝很轻松就拆掉了。我们看一下里边这个轴承，轴承已经生锈了，里边干巴巴的，一点油都没有。加上点油，润滑油还是可以用的。虽然有点生锈，但是不影响使用。这个轴承只是转弯的时候它稍微动一下，不会像我们轮子上的轴承疯狂的转动。所以呢，这个我们加点油还给它装回去，可以继续使用。好，轴承安装好之后，我们现在把轮子装上去看一下。现在用手掰这个方向轮都感觉很轻松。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打方向，比刚才感觉又轻了很多，非常的丝滑，非常的灵活，一点异响也没有了。这个效果和新车基本上是没有什么区别的，非常的灵活。